我真的要谢谢那些让我收获这么多感受的人，有我最为信赖的月山阿姨，还有我所剩无几的至亲致远舅舅，还有我视为志同道合的合作伙伴，我的同学向朝阳。 我最要感谢的人就是徐先生，他不仅是一位优秀的投资人，一位尽职的合伙人，还是一位演技炸裂的演员，我该怎么感谢他呢？ 为什么要瞒着我？你从一开始就计划好了要卖腾月，是不是？江湖你喝多了，我们下去说。说什么？啥？说你的手段有多高明吗？说你是怎么骗我的吗？就是一个骗子。 从头骗我到尾，把我蒙的团团转。从开始到现在，你就设好了一个局，让我心甘情愿的一步一步走进去。也是我傻，你是一个投资人。 做的不就是趁低买入、逢高卖出的投资生意吗？江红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们没有办法好好聊。下去说，下去说什么呀？你想私下聊啊？在你和他们都达成共识之后吗？ 一直想告诉你来着，那你说了吗？你没有，因为我想你肯定会反对。反对有效吗？啊？你一个人有条不紊的把事情一桩一桩都办好，事前不征询我的意见，事后也没有在第一时间通知我。 因为你已经认定了，这是一盘好生意，任何人都不能破坏你的决定。你唯一烦恼的是，如何来应付我的反应。在你没有想到万全的解决办法之前，能拖一天是一天，是不是这样？ 这就是你，你徐思已经习惯了控制别人的意志了。你希望所有人都按照你的想法来做事情，没有人能阻挡你的路。谁要是挡了你的路，你是不管三七二十一，也要把人逼死在路边。原来我在你心里一直是这样的。 那是什么样的？你以为我想这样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我还应该谢谢你想的周到？谢谢你卖了唐月，我们就能拿到一大笔钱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啊！这就是你，徐思。 你一声不吭，就毁掉了我所有的信任，所有的努力，所有的寄托。同越是我的家，这次我的会。